你说的什么多少米一个？一生平安，我刚看到。你说的什么多少米一个呀？你用多大尺寸的锅？一生平安，我用的是1.8×50的哈，1.8×50的大铁板大爬炉。就这个铁板我换了4个了，朋友们。这个铁板爬炉我换了4个了，这是第4个。从最小的一个70的，然后到现在这个大铁板是1.8米的。啊，喜欢吃这个酱是吧？哦，再抹一点。好，口味重对吧？啊，辣椒呢？辣椒怎样？再上点。再上点。好，这样达到你的标准点。生菜土豆都上点吧。嗯，好嘞，上一点土豆。好嘞。来，咱们马上出餐，朋友们，咱们马上出餐。2串肉1个鸡蛋，朋友们，2串肉1个鸡蛋。咱们分分钟钟就出餐的。马上出餐好不好？咱们现在的这个铁板是1.8×50的哈，是一个大铁板大爬炉。1年租金多少？1年租金2W。啊，卷饼吧。啊，卷饼，好嘞。卷饼卷啥？卷里脊，还有别的吧？卷饼卷里脊。卷里脊这个是6块。辣椒是要是不要？要辣椒，好。要辣椒，放上辣椒有灵魂，谢谢大家，谢谢你们点的小爱心啊，朋友们。好，咱们一起。来，直播间的兄弟姐妹们，点个关注哈，点个关注。想和主播一样的朋友们哈，想和主播一样的朋友们，把你们的幸运11味留到后台，好不好？对这种小吃感兴趣的哈。对这种小吃感兴趣的，想和主播一样拥有一个这种小摊的朋友们，把你们的大哥大留到后台，一定要去行动起来啊，朋友们！想做这种小吃，一定要去行动起来，不要光想，想都是问题，只有做才有答案。你2个饼，2个饼都是里脊的，好嘞，行。2个饼都是里脊的，1个不辣，1个中辣。来，咱们2个饼哈，2个饼咱们马上出，好不好？2个饼咱们马上出，都是里脊鸡蛋，1个中辣，1个不辣。来，咱直播间的兄弟姐妹们哈，说的太对了，说的太对了，谢谢您的支持哈，一生平安，谢谢您的支持啊。一生平安，你是哪里的朋友哈？你是哪里的？咱们把你们的地址打到公屏上，咱们相互了解一下，好不好？1个不辣，1个中辣，1个不辣，1个中辣，马上出餐，好不好？生菜土豆都有的。兰州的朋友，哦，你是兰州的哈？兰州拉面，兰州拉面是非常有名的，对不对？像我们济宁的夹饼就是一样的哈，像我们的济宁的夹饼也是一样的。谢谢大家，谢谢你们的支持啊，朋友们。那个是不辣，这个是辣，这个是辣。看有记号杯吧，把它写一下。对，这个是辣。对，有一个不辣不是辣。这个是哪里呢？啊，你你又拿过来了呗吧？哦，别搞错了，比起来的嘛。啊，不要搞错了哈，一定要让顾客有好的体验，一定要让顾客有好的体验。如果顾客体验不好，他不会再去消费你的东西。里脊鸡蛋对，要不要辣椒？微辣好。微辣，放上辣椒有灵魂。哦，里脊鸡排鸡蛋，好，里脊鸡排鸡蛋是8块。这个生菜土豆都给你涨点了。好，里脊排鸡蛋8块。
有粥，有好几种粥了。看你喜欢喝啥样的粥。早上好，早上好，早上好，张妈妈来了，张妈妈来，好嘞，5块付过了是吧？这个8块你要不要辣椒？不要辣椒，好嘞。8块的都不要辣椒对吧？哦。生菜土豆给你涨点了。哎，帅哥，生菜土豆给你涨点了。啊。有肉有蛋有鸡排，有肉有蛋有鸡排，马上出餐。马上出餐好不好？早上好，张妈妈好，欢迎直播间的兄弟姐妹们，欢迎大家走。